其实我蛮开心有节目就是受到大家关注，但我自己个人真的觉得这种比较不是那么正向的问题一直被问，其实观众也不会那么喜欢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你们蛮辛苦的了，对，一直要重复的问这个，你们也觉得很烦这样子，那我自己当然更烦咯。好了，分享一个私底下的小秘密啦，就是你们昨天问完他之后，我也在101，然后他就碰到我这样子，我们就小聊了一下，本来无意识，何处惹尘埃哦，爱你们哦。哇，你们真的是腻耶，我都腻了。就是 IG 的部分啊， IG 的部分怎么了？没有追他，然后他昨天其实有回应，有看到信息。我觉得呢，觉得没有什么好回答。对，因为我觉得啊，我其实我蛮开心有节目就是受到大家关注，但我自己个人真的觉得这种比较不是那么正向的问题一直被问，其实观众也不会那么喜欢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你们蛮辛苦的了，对，一直要重复的问这个，你们也觉得很烦这样子，那我自己当然更烦喽。但今天就是礼拜六嘛，好心情来看球，我觉得其他那些真的是不要再去烦市民们，对对对，让他们好好看球赛，然后好好的看到我这个人在这个投手球上面就好了，我觉得就像团队运动一样，缺一不可了，没有，我这个东西我完全毫不知情，我可从来没有去质疑任何的剪辑，因为毕竟本来就是从两三天的这个分量去剪成一两个小时嘛，那最重要的还是大家看得开心就好了，那我在里面就是一个螺丝钉，不是那么重要，但也很重要。对，我想有想要就是什么做什么回应一下有的，因为他昨天说其实你蛮照顾他，然后也没有好了，分享一个私底下的小秘密啦，就是你们昨天问完他之后，我也在101，然后他就碰到我这样子，我们就小聊了一下。本来无意识，何处惹尘埃哦，爱你们哦。所以你刚才也在那边。本来无意识，何处惹尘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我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